从大海里捞出的集装箱会有什么宝贝？这个集装箱从迪拜出发，结果不小心掉进水里，泡了好久，打开之后闻到一股海鲜的味道。不管里面装的是什么值钱玩意儿，让海水泡了这么久都会变成垃圾。要不是因为来自世界上最富的地方，这些破东西根本没人要。以色列人有眼光，直觉告诉他们，迪拜人绝对不会把垃圾塞进集装箱，这里面绝对有黄金。其他人当然看出了以色列人的心思，把价格抬得非常高，让他们花了36,000美元才拿下。所有人都眼睁睁看着以色列兄弟闹笑话，先拿出了几件被海水泡坏的家具，不过他们没有灰心，紧接着在里面发现了好东西。一个颇具艺术气息的雕塑，应该值不少钱，但这都不是最好的，因为接下来他们发现了迄今为止最珍贵的宝贝。这个破箱子里居然有金条，以色列兄弟高兴坏了，而且发现了不止一个。其他人可能眼红，转身离开了。发现了这些黄金，加上里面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值不少钱。他们虽然花了36,000，却一次性赚到了79,800美元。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。接下来打开的这个货箱，直接能看到是一些牙科设备。黑人兄弟从小的梦想就是做牙医，所以花了30,000美元买下这些设备。他们能如愿吗？首先拿出来的是一个柜子，接着就是一台牙科治疗床，一共有2台，还有其他医疗设备。看样子这些东西很值钱，但是一算账，黑人兄弟又懵了。虽然是医疗设备，但这些也就值个10,000多美元，他们又亏了。总看黑人兄弟亏钱也没啥意思，开盲盒还得看老马。接下来打开的盒子来自新加坡，从外面看全是一些摩托车头盔，专业的老马拿着小望远镜还看到了一些笔记本电脑，他断定这里面肯定很值钱，毫不犹豫的花了20,000美元买下。下面就是激动人心的开箱环节，打开的第一个箱子就让他激动的跳了起来。 Yes!不知道他为什么会这么高兴，全是一些不值钱的耳机而已。老马的开箱非常有激情，给人感觉他在赚大钱。接下来又发现了一些鼠标，老马的情绪逐渐失控，这和他想的完全不一样。重头戏在后面，当老马发现货单上的中文后，认为他今天稳了，因为中文能带给他好运气。紧接着他就发现了电脑，而且数量很多，老马终于赚钱了，12,560美元轻松到手。